网上说风油精加烟能让人看到太奶，今天就让我来整整它。趁老公不在，把风油精全部涂在他烟上。吸完如果不舒服，就说他是不是吸出肺病了。先弄个3根吧，多了怕他受不了。Nice。好了，已经晾干了，闻着就感觉很刺激。大功告成。完美坐等有上钩。刺激！这上来了，衣服放下去，第一件事都是抽烟，这白面的。抽烟干啥的？是的，俺儿的。成天都是抽烟上瘾，现在啥都不干。那你废话咋就去掉了？那说你不是为你好吗？要人家我可说呀。你说人家打死你！坐着，废你个人。有人。白壳哎。不是人家咋回事？好心好意的劝你，你不听，老搁这咳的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那肯定这烟给你胃口不对啊。对不对？怨你这人，这不怨烟。别烦，接着呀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感觉是人有问题哈。跟你说别抽了就别抽了，越抽烟越咳。就那个啥问题。别抽了，客官。你看我成天说你，你一句都不带听。不是。这不对那不对，要不然我给你打电话叫个车。作为专业的原因吗？现在是你人有问题，跟你说，你这人废了，净抽烟了，看没，一抽都咳，完了。叫肺啥疼是？肺疼是吧？我给你叫啊，喂，火葬场吗？我把那救了吗？你叫往火葬场上拉，这不是埋哪你也想好了？我想好了，肯定人都没法救。俺抽烟了没？肯定不能抽了，我跟你说，这人完了，你没废了。说你一句都带听的，你成天讲，这都是日月积累的了。现成才变成这样子的，劝你一句都不带听的，还成天嫌我嘟囔。我自己看。那你去医院你自己看。指望你啥指望不是？看去医院能救都救过来了，不救了就不好算了。小杨，非治不回你，叫人看你看见了吗？